空军这个角色说实话蛮冷门，但是我非常喜欢用，为什么？因为选出来基本上人家也觉得你很弱，所以的话他就喜欢杀你。那么我们素材就有了啊，我们开局的话修人皇姬的话，你一定要注意啊，人皇姬这个点位的话经常容易被架住啊，哪怕你是救人位，你眼镜要看后面，因为他的话抓你这个点位不好，你很容易送低刀，那么一个闪现的话就带走，所以的话高端局节奏是非常的快，而且的话闪现的话你是没有什么太大办法的啊，因为你不能保证每次这个监管都闪现失败，对不对？ 然后我们如果说打空军，哪怕六哥巨眼的话，你就核心的点，一个是酒精训练，你自身的一个拉点能力，再加上提前交这把枪啊，然后的话再转一个非常好的点啊，这把的话就是比较简单一个例子。我们可以看我六鬼，基本上都是感觉非常简单，因为它本身就是一个对板区的一个熟练度，还有一个就是你就正常拉就行了啊，拉点就可以了。隐身。 都起来骗他一下吧，还蛮美好。迪沃亚跟他发什么呆呀？我去，半截传奇又是你，不写了。杰哥不要扣血，杰哥。另外，小可爱想跟主编厉害的话，也可以看下方课程，里面有单球甚至之类所有基本的一个细致教学哦。 追了，对我三人假妹，擦着板子，防一波闪现呢、啊。那小心打来打去，老师这。 还守里面，还秒救一下，把这个板子留着。哎，算了，我们直接去废墟吧。传送，可以救人，我这动作挺有意思的。